鲨鱼与人类，我是高孝武，鲨鱼是兄弟，我的作品是进化。进化是大自然往前的演变，我的作品通过鲨鱼来思考人类的各种反自然行为。我用了讽刺的手法，将鱼翅洋溢成人膨胀的欲望，很炫的色彩其实是人类的自我迷惑。自然是我的信仰。我本身一直在通过作品反馈对人类的行为，这次和乔福合作是机缘，个人力量其实很渺小，有了这个平台，艺术家的想法能够很理想得到呈现。中国在国际上是当今最活跃的国家，鲨鱼与人类回到中国得到大众的理解更是至关重要。艺术只是果园，需要大家行动起来。很期待去俄罗斯传递这次艺术环保信念。作为艺术家，我很珍惜能够通过保护鲨鱼这个公益话题，来与当地观众交流一个全球性的问题。